大家好，我叫张时秋，今年六岁了。今天演唱的是《爸爸》。父母呼应勿缓，父母命行勿懒。父母教须敬听，父母责须顺承。爸爸，爸爸，每天晚回家，知道你是为了我，为了咱的家。爸爸，爸爸，多么辛苦呀！我有一个小心愿，说给你听吧。给我一点点，给我一点点时间，陪我一起玩耍，陪我聊聊天。给我一点点，给我一点点时间，陪我一起做游戏，我心比米还甜。谢谢大家，再见。